各位好，我们来看这一题哦，全反射的例题。这里有一个半球形的玻璃体，那有五道光从这个玻璃体的底面照射进入，垂直入射。那想要问的是，这五道光哪几道会发生全反射呢？那它会发生全反射的位置，会是从玻璃出去空气的这个位置，因为全反射会发生于从光密介质射向光疏介质，才有可能全反射。所以要发生的话，就是在这个界面上发生。而且全反射要发生的话，入射角要够大，要大过临界角才会发生全反射。所以呢，我们可以观察出来，从几何关系上来看，甲乙丙丁戊它把这个半径刚好分五等份，然后这个球面上的任何一个点呢的法线呢，都可以通过球心，都会通过球心，这个就是球的特性啊。哦，球上每一个点到球心的距离都一样，所以球上每一个点的法线，如果球上每一个表面的法线都会通过球心。那甲乙丙丁戊这几个都是平行光啊，所以照射进来，首先是这个底面，它们都是垂直入射的啊，垂直入射就没有折射角，所以就没有入射角啊，应该说，对，入射角为零啊，所以折射角就也为零，直直进去啊，没有偏折。可是到了这个半球形的界面呢，就不是垂直入射啊，唯一只有甲是垂直入射，那乙丙丁戊就没有垂直入射，它们就会有可能发生全反射。可是要发生全反射，除了从光密介质射向光疏介质之外，入射角也要够大才可以，入射角要大于临界角。所以我们看这个几何关系，可以看出，从乙到丙到丁到戊，它的入射角是越来越大的，入射角越来越大。所以有可能有几个乙丙丁戊里面就有一些入射角就大过临界角，那它就会发生全反射。好，那我们从上一则影片结论，全反射公式可以这样写。光密介质折射率乘上入射角晒值会大于光密介质乘上临界角的晒值，因为要发生全反射的话，这个临界角，要发生全反射的话，入射角一定要大于临界角，所以这就是发生全反射的条件。然后如果它是等于临界角的话，我这边应该也要再补一个等于，如果它是等于入射角等于临界角的话，那折射角就会是90度，好，所以这样写，好，所以如果只看后面两行的话，临界角的 sin 值就会是光密介质折射率分之光疏介质折射率。那今天他有告诉我们，这个玻璃的折射率呢是1.8，玻璃的折射率是1.8，然后空气它这个半球形的玻璃体周围是空气，空气折射率是一，好，所以我就可以把这个 n1 等于1.8带进来。n2 等于1带进来，所以最后变成九分之五，临界角的正选值是九分之五。那我们其实不需要真的把这个角算出来，因为我们其实可以找出这些乙丙丁戊这些角的正选值，然后去跟这个正选值去做比较，好像是这个入射角呢，这边呢，其实应该要写成折临界角了。这边应该是临界角。好，像这样，下面这张几何图，就是我可以把这一段哦，就找出来，因为 sin 西塔 c 临界角的 sin 值就是九分之五，而半径的话又是 r，那这边不就是 r 乘上九分之五吗？r sin 西塔就是这段，所以这个 r sin 西塔就是r 乘上九分之五。那题目又有说到啊，甲乙丙丁戊他们把 r 做五等份啊，做五等份啊，所以乙的位置是五分之一，丙的位置是五分之二，然后这个丁的位置是五分之三 r，五分之一 r，五分之二 r，五分之三 r，那要超过五分之九 r 才会全反射哦。那抱歉，九分之五啊，要超过九分之五啊才会全反射。那九分之五的话，大约是多少？可以算一下，五除以九的话是95/45，95/45，就0.5555循环了。所以
大约是 0.56R 啦，那 0.56R 就大约比二分之一多一点啊，比二分之一多一点，所以五分之一、五分之二还不够，因为五分之二才0.4而已，五分之三呢0.6，五分之四0.8，所以最后是丁碳物它的入射的位置是比五分之九还要高，那这样的话它照过来这边的这个角就会比这个入射角就会比临界角还要大，所以答案就要选丁碳物，谢谢。